那个丁一不是邀请函吗？怎么没看到他们呀？你就别拿他开玩笑了，我用脚后跟我都能够想到，他那个邀请函百分百就是假的。你说今天这么贵重的一个地方，他们来了那是什么？那不成了一个天大的笑话？就是，我们好赖有秦氏集团撑着，他们算什么呀？ 估计在这当个服务员都不配。算了吧，丁一，我害怕。我有邀请函在手，怕什么？万一被人验出来是假的，那就丢人了。我说他是真的，他就是真的。那也不行，以我们这样的身份，怎么能参加这种宴会呢？老婆，你就放心吧，跟我进去就行。今天啊，你是最尊贵的客人。 你们怎么来了？我不是给你们看过吗？我没有邀请函呀。你是用那个假的邀请函混进来的？谁告诉你我的邀请函是假的呀？丁毅，别人不知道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我劝你现在赶紧滚蛋，要不然的话我就揭发你。揭发我？你去啊！你别忘了你曾经说过的话。我要是弄个邀请函，你就给我跪下舔脚。现在我都进来了。 开始吧，丁毅，这可是丁氏集团的重要宴会现场，我劝你不要在这撒野。就是，你们连个公司都没有，就算混在又能干什么？我劝你们不要太嚣张了，对你们来说没有任何意义。现在仪式还没开始呢，我可以给你们一个机会，把秦家的产业还给我老。我可以考虑给你们留口饭吃，要不然吧，你们就等着去要饭吧。你疯了吧你！ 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？啊，你还真把自己当成丁氏集团的董事长啊？我劝你还是老老实实的回去做好你的面，买好你的茶叶蛋，你怎么就这么喜欢往夫人圈里掺和？你觉得你自己配吗？啊？秦瑶瑶，这都是你找的什么老公呀？人穷就算了，精神都出问题了。我找什么老公，跟你们没关系。 识相的，你赶紧滚出去，我怕等会儿你丢秦家的人，我看丢秦家的人的是你们吧？你个死丫头，看我会怎么收拾你！行了，机会反正我给过你了，既然你们自己不珍惜，那就等着一会儿看好戏吧。行，我就等着看好戏，看你怎么演。 看到没，站在丁老身边的就是丁老的儿子，也就是丁氏集团深圳的董事长，长得可真帅呀，一表人才。<笑>哎，小子，你不是说你是丁老唯一的儿子吗？你怎么站这里呀？哎，你应该站那边去才对呀。哎呀，你就别调侃他了，人家丁老知道他是谁吗？刚才丁老可说了。 在场的家族都可以跟丁氏集团签订大单，这可不包含你们两个呀，因为你们不算家族，你们连个公司都没有，给你们签个屁呀！丁一，要不我们先走吧？哎，对，你们赶紧走，要不然一会儿尴尬的可是你自己。老婆，你放心，我说过给你惊喜，就一定会给你个惊喜。惊喜？哼，你说的惊喜。 该不会跪在丁老的面前求求你赏我口饭吃吧？啊！<笑>哎，你看，那不是那个谁吗？那不是那小的找到演员吗？他怎么也在这儿？哎，对呀，嘿，该不会是来表演节目的吧？嘿，肯定是。哎呀。
说你们是猪脑子，你们还真是。你说什么？啊！奖金出出来了。我有事先走了。感谢各大家族在百忙之中来参加我的就职仪式。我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丁一正式就任丁氏集团董事长。我有信心将丁氏集团继续发扬光大，同时我也会遵守承诺，与各大家族一同签订战略合作大单。借着今天这个日子，我还有一件事要宣布，就是我的老婆秦悠悠女士，我答应她要给她一个天大的惊喜。我宣布从今天开始，我在丁氏集团的所有股份由我和我的老婆共同享有。我老婆跟了我这么多年，受了很多委屈，吃了很多苦，从今天开始，我把所有最好的东西都给你。董事长，您去看看，您家所有业务的违规证据我已经出来，并且已经接待了他们所有的后援和客户，想让他们过来，他们更凶的。丁一，你能够谁呀？都没想到，你居然是丁氏集团的继承人了。